生隆隆，双师庆吉祥，而想要天天获得好彩头。古早人有一句话讲：生闲免生水。所以我们在瓷器里面，我们都赞美别人，人人讲好话，安尼有人缘冇？有，真的就有人缘啦吼。在不一样的时候，会给你不一样的启示，不一样的体会，会给你不一样的正能量。唱好歌，说好话，近似于的美与善，还能台上演。鸽子戏团一出戏，犬吃素。茹素是一种我们选择慈悲，我们选择尊重生命，我们选择为我们的下一代留下一个更好的环境。人生的美好从每天一句好话开始，播下扭转生命的种子。尽思智慧于好话片还于。戴秀云、邵智杰、徐英豪，台北报道。